哦，碧珠，你冲进来吐料给妈咪吐这么多哦。那你知道妈咪吃不下去，还帮我再吃回去啊？你怎么这么贴心？啊，谢谢你对妈咪的爱心哦。啊，谢谢你的爱心哦。啊，可惜你刚刚扣的时候我没有拍到。哇，这吐出来跟鲔鱼罐头好像哦。